对猫咪的打喷嚏、流鼻涕，咱临床医生都知道常用的是这个东西。为什么用它呢？第一，安全，主要成分水解蛋白加上中药提取物，孕猫、幼猫、哺乳期的猫咪都是可以用的。第二，它快，2到3天比较明显。第三，适用范围广，常见的打喷嚏、流鼻涕、咳嗽都是可以用的。主要还有一个原因，好喂，猫咪喜欢喝。那有炎症，咱要辅助上1盒消炎的，都给带着了。再一个，有分泌物要冲洗一下，也给带着。咱人能擤鼻涕，猫咪它不会擤啊，这些东西不弄出来，它是不是还是会反反复复的，对吧？所以要叫着咱们去冲一下。那有眼部问题的时候，轻微的就备注一下，我给带着1盒低眼的啊，这样就可以了。